大家好，我是王源。在2017年，我非常开心，做了自己想做的事情，成立了自己的基金会，然后演了电视剧，写了自己喜欢的歌。在2018年呢，我也会继续努力，拍更多好的戏，然后唱更多好听的歌给大家听的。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阖家团圆，万事吉祥。